中国首艘大型邮轮正式交付，2万张船票5秒被抢空。对此，美国民众表示，中国这是在吹牛，绝对不可能。不料现场画面曝光后，彻底轰动全球。那中国这次究竟是如何制造出首艘国产大型邮轮的呢？本期视频就让我们来详细了解一下。欢迎观看本期节目，在观看之前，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每期的精彩节目了。中国首艘国产大型邮轮爱达魔都号今日将正式命名交付，这标志着中国成为集齐造船业3颗明珠，可同时建造航空母舰、大型液化天然气运输船、大型邮轮的国家。爱达魔都号邮轮重是 3.55 万吨，长 323.6 米，宽 37.2 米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把它立在地上的它，甚至比埃菲尔铁塔还要高。此消息发出之后，美国那边还在质疑中国是否有能力自己造一艘大型邮轮，而当现场画面曝光，彻底轰动全球。据了解，这艘巨轮有3125个房间，可容纳最多1万名乘客，可以说是海上巨无霸了。这艘巨轮将于2023年5月出坞，今天正式交付，并在2023年底进行首次远行。而就在交付当天，中国放出的8000张船票，结果在5秒内瞬间被抢空。邮轮的居住环境设计得很豪华，其公共区域面积达到了超过 4.5 万平方米，居住和娱乐区总共有14层，其中包括水上乐园、健身房、剧院、餐厅、剧院、篮球场、购物店等多种设施。不仅如此，船上还配备有医疗中心，该中心配备有手术室、医疗室和 X 光机等设施，这相当于一座海上小城市的水平了。不得不说，这项需要技术人员、团队、市场供应链同时在线的复杂任务被中国完美完成，真的是一件值得骄傲的事。这么多年来，建造这种大型邮轮的技术全都掌握在欧洲企业中，他们手握全球 90% 的大型邮轮建造的订单。现如今，随着科技发展，中国市场早已具备了大力发展邮轮经济的基础。2018年，中国国内已拥有邮轮超过40艘，拥有核准码头的城市也达到了13个。中国的邮轮产业主要以海南岛和上海为中心，其中海南岛已成为中国最大的国际邮轮港口，而上海则是中国最大的邮轮母港，连接着中国东部和东南亚地区的航线。此外，中国邮轮市场持续增长，吸引了越来越多的国内外游客。在2017年的时候，中船集团开始与嘉年华集团进行业务合作。2019年的时候，中国第一艘自制邮轮开始动工，这是我们大力发展邮轮产业的开端，是我们突破邮轮垄断的第一步。有人问，为什么要大力研制自己的邮轮呢？直接买不行吗？实际上，这并没有这么简单。建造邮轮不仅仅是为了打破垄断的局面，这主要是为了扩大我国的综合国力为考量。我们都知道，如今中国造船工业已成功将 LNG 船和航母的国产化，而以大型邮轮为代表的高技术、高要求、高经济效益的产品，是中国还没有完成研制的。这种产品对国家的综合科技水平和整体供应链有着极其高的要求，只有国力强大，才造得出这种大型邮轮。所以，如果我们建成了自己的邮轮，不仅表明了国力，还能够促进整个产业链的发展和制造业的进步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与普通的船只相比，邮轮的建造涉及了更多的专业领域，比如船只建造、研发设计、制造装配、巡航系统、安全系统、酒店管理、娱乐系统等等。所以可见，建造一艘邮轮可以拉动整条产业链加速发展，推动整个海洋区域装备的升级。从旅游业上来说，现如今随着中国中产阶级的增长和人们对旅游休闲的需求增加，中国市场对邮轮旅游的需求也逐渐上升。政府也在积极推动邮轮产业的发展，出台了一系列鼓励政策，如海南省试点免税政策，为邮轮提供更好的营商环境等。此外，国内邮轮航线逐渐增多，邮轮客运港口设施得到不断改善，邮轮维修制造企业也开始快速发展。中国邮轮市场仍处于发展初期，还有很大的空间和潜力。由于巨型邮轮也有着酒店、餐饮和娱乐等多种设施，因此巨型邮轮的发展还会有利于推动岸上经济领域，如餐饮、
零售等的建设。所以说，邮轮对于旅游业的发展带动作用不能小觑。从投资回报上来看，作为高端旅游项目，其产生的利润可以大大超过建造、维护、运营产生的资金费用，有着不少的收益。从这点上看，邮轮的建造也是值得的。那么，建造一艘邮轮有这么困难吗？事实上，建造邮轮的难度不亚于航母。首先是因为它的体型巨大，能容纳几千个房间，还要确保每一个房间舱室的供水、供电、娱乐、消防等设施稳定。它的设计难度就是巨大的，基本上等同于建造一个可以移动的海上城市。首先从设计层面上来说，它的设计步骤十分繁杂。邮轮的设计步骤通常包括以下几个阶段：概念设计阶段，在这个阶段，设计师和船厂的工程师会就邮轮的大致尺寸、配备功能以及乘客数量等方面进行初步讨论和制定。接下来是初步设计阶段，一旦确定了邮轮的概念，设计师们将开始绘制细节草图以及初步的 3D 模型，以便更好地理解邮轮的各个方面。随后是详细设计阶段，在这个阶段，设计师们将进一步完善邮轮的设计，包括确定详细的细节和规格。此时，设计师、工程师和业主或委托人之间的协作将变得更加密切。后面是建造阶段，一旦邮轮的设计得到批准，工人们将开始建造邮轮。这个过程包括制造船体、安装引擎和螺旋桨、安装内饰等。最后一步是测试阶段，在建造完成之后，邮轮将被带到海上进行测试。这些测试将涉及邮轮各个方面，包括速度、稳定性和安全性等。如果测试结果正常，邮轮将作为一艘可靠、符合要求的船舶正式交付给业主或委托人使用。巨型邮轮光是设计图纸和管理文件就有将近15万页，而这15万页图纸也需要根据设备、工人技能和产能进一步严格的优化协调，这样才能做到保质保量。其次，邮轮对消防有着严苛的要求，每艘邮轮都必须配备充足的消防设备和紧急逃生设备，以确保乘客和船员在火灾或其他紧急情况下安全撤离。根据国际海事组织的规定，每艘船都必须有火灾报警系统、消防喷淋系统、灭火器、防烟门以及灭火栓等设备。此外，船员还必须接受专业的消防训练，以应对突发情况。在建造过程中，邮轮上的材料必须符合国际上严格的建筑和安全规范规定，以确保消防安全。所以为此，我们的建造团队时不时地向国外合作厂商咨询取经，完善标准。为了更加符合标准，外高桥造船已经与超过500家来自全球的跨行业供应商和54家来自美国和意大利的内装领域服务商展开合作。除此之外，邮轮的电缆长度需要根据船的大小和用途来确定。一般来说，大型邮轮和货轮的电缆长度可以达到数百到数千米，而小型游艇和快艇的电缆长度则通常在数十到数百米之间。电缆的长度越长，一般来说船的操控和稳定性会更好。爱达摩都号的电缆长度达到了惊人的4300公里，这个长度差不多是大连到西藏的距离。同时，电缆的布置因为布局的原因也很复杂。不仅如此，邮轮的建造也需要控制重量，船体的重量必须在一定范围内，过重或过轻都会影响邮轮的安全性能和航行效率。邮轮的设计师们要确保邮轮的船体结构和体积、排水量、吨位等参数与规划要求相符，并符合国际安全标准。同时，在船舶建造过程中，还需要对材料和装备的重量加以控制，以确保邮轮满足安全、稳定和舒适的要求。所以，外高桥造船在建造的过程中还需要控制重量，为此他们使用了超薄钢板，就是为了可以增加载货重量和载人人数。如今，我们已经把技术和团队难题逐一攻克，国产第1艘大型邮轮即将登场。与此同时，第2艘邮轮正在建造中，它比爱达摩都号的总长增加了 14.4 米。在第2次的建造上，外高桥造船厂吸收了经验后，将工期缩短了6个月，还进行了完善和大胆的创新。除了加入了更加的环保设计外，还增加了更加丰富的娱乐设施，比如购物广场、儿童乐园等。我国共有7座城市获批设立国家邮轮经济试验区，分别是上海、天津、深圳、福州、大连和青岛。
这7个城市均处于沿海开放地区，具备建设国际一流邮轮的先天条件。在多重利好的推动之下，未来5年，我国有望成为全球最大的邮船市场。中国的邮轮产业前景将有着具有巨大的发展潜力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